你知道画面中这个看上去傻里傻气的鸟叫什么名字吗？这一张巨大的鸟嘴像不像史前生物？它就是火遍全网，被人们称为鸟界二哈的鲸头鹳。它也是唯一一种因为自己太傻，差点搞到灭绝的鸟类。因为沙雕呆萌的外表，鲸头鹳曾一度成为网红鸟，卖萌的时刻更是被做成各种霸屏的表情包。但是很多人并不知道，鲸头鹳看上去很傻，却是淡水霸主鳄鱼的天敌。它吃起鳄鱼就像吃辣条一样。那它又是如何沦落到只能靠在动物园里卖萌养活自己了呢？因为长了一张类似赵本山的斜拔子脸，搭配上那巨大的头颅，像极了鲸鱼的头，就被专家取名鲸头鹳。鲸头鹳老家的人也叫它鞋之父，当然不是因为它会做鞋子，也不是因为它身上有做鞋子的原料，主要还是因为它那巨大的喙就像木屐一样。鲸头鹳主要生活在非洲东部的热带地区，它最喜欢的食物是鱼类，所以它几乎每天都待在沼泽地里。一旦发现目标，它会迅速的用自己那12厘米宽的大嘴死死的钳住，然后一口吞下去。鲸头鹳喜欢夜间捕食，白天一般都藏在芦苇丛里休息，到了黄昏才会晃晃悠悠的去找吃的。鲸头鹳体型比较大，成年鲸头鹳身高可达 1.2 米，体重6公斤左右。它还被人们评为世界上最懂礼貌的鸟，因为鲸头鹳经常会对人类鞠躬打招呼。这家伙真的这么神奇吗？为什么它会懂得人类的致敬方式呢？点个关注，我们继续往下看。其实鲸头鹳鞠躬的行为是它们种群成员间互动的行为，类似于狗子见面后会相互闻对方一下表示问候。那些会向人们鞠躬的鲸头鹳一般都是被人类圈养的，它们跟人类在一起时间久了，就把人当成了它的同类了，用跟同类打招呼的方式跟人打招呼。刚好鞠躬的这种行为跟人类问好的行为完美重合，直接让鲸头鹳变成了最有礼貌的鸟。鲸头鹳的族群中有着非常严格的等级制度，所有鲸头鹳见到头领都要低头鞠躬，这种行礼方式也算是相当史前了。除了鞠躬，鲸头鹳还会主动拔下自己的羽毛送给喜欢的人，这也被人们看作是极其友好的行为。如果各位领导在动物园看到鲸头鹳向你鞠躬，不要感到怀疑，它确实是在跟你问好。鲸头鹳的捕猎方式非常厉害，那就是守株待兔。很多时候它为了抓一条鱼，会在水中一动不动的站上3-4个小时。更让人感觉好笑的是，即便你把鱼放进桶里，送到它跟前，它也不会直接去吃，而是一动不动的站在那里等待时机，直到有鱼浮出水面换气，它才会一口啄下去。不得不说，这家伙确实是傻的可以。其实这是鲸头鹳的捕食习惯，就像它的亲戚苍鹭一样，也是站在水里一动不动的盯着过往的鱼群，一旦时机成熟，它会瞬间出击，一击必中。这可能就是所谓的天下武功无坚不摧，唯快不破吧。鲸头鹳之所以这样有耐心的等待时机，主要就是为了保证捕食成功率。鱼在水中不停的游动，如果不能一下抓住的话，后面就不好抓了，所以即便多等一段时间，也要保证自己有所收获，不做无意义的事情。这一点其实人类是需要向它学习的。然而因为独特的长相，让人们感觉鲸头鹳看起来非常傻，甚至很多人都说，如果不是靠脸吃饭，靠自己的话，鲸头鹳肯定要饿死了。其实不然，在非洲，鲸头鹳在自己的生存环境中也是站在食物链顶端的。巨大的体型和又大又硬的喙，让鲸头鹳几乎没有天敌，甚至连鳄鱼都惧怕它3分。因为鲸头鹳会捕食鳄鱼宝宝，这一行为相当于从根上断绝了鳄鱼队伍的壮大，所以鲸头鹳又被看作是鳄鱼的天敌。既然生存能力这么强，怎么就混成了濒危动物呢？主要还是因为鲸头鹳的繁殖能力太差，一对鲸头鹳每次只能抚养1只雏鸟，当然不是一辈子就养1只。如果一对鲸头鹳生下了2只蛋，而且都成功的孵出来了，这2只雏鸟一出生就要面临残酷的竞争，因为食物匮乏，大鸟只能养育一个宝宝，体型更大的雏鸟会拼命排挤另外1只，甚至会把弱小的雏鸟给吃掉，即便不把小雏鸟咬死，也会把它赶走。而鸟妈妈也会更偏向强壮的雏鸟，因为弱肉强食是自然规则，它会把有限的食物分给更强壮的雏鸟，让强者更强。是不是非常残酷？鲸头鹳这种抛弃弱子的行为确实令人发指，但是动物的一切行为都是为了延续自己的基因，这就是现实的残酷，是命运无情的碾压，也是规则与秩序。另外，它们还是一夫一妻制，一旦找到对象就会长相厮守，即便丧偶也不会改嫁。再加上鲸头鹳是独居动物，所以很多鲸头鹳可能注定要单身一辈子。鲸头鹳生活在贫瘠的非洲大陆，
栖息环境又遭到人类的破坏，这些因素叠加，导致鲸头鹳的数量越来越少。这并不能归咎于鲸头鹳生存能力低下。事实上，鲸头鹳的领地意识是很强的，一般不会有入侵者来打扰它们。鲸头鹳濒危的情况与人类是脱不开关系的。虽然人类直接捕杀的行为并不多，但是人类各种破坏自然环境的行为，导致对环境要求比较高的鸟类被迫迁徙。鲸头鹳分布的地方都是一些落后的非洲国家，当地常年的战乱和无节制的开发，都直接导致野生动物得不到很好的保护。虽然很多地方都建立了动物保护区，但是在不断的战乱中，70%的保护区里，动物数量不增反减。如今互联网的普及，让更多的人看到了鲸头鹳这种可爱的鸟类。它凭借自己呆萌的外表，收获了一大票粉丝。人们都想要养一只又呆萌又有礼貌的鲸头鹳当宠物。不过在这里要提醒各位领导，鲸头鹳是2级保护动物，如果你不想牢底坐穿的话，就不要打它的主意。想看的话，请到动物园观看。退一万步说，即便是允许饲养，这么大的鸟，估计要把家里给吃穷了，连自己养着都困难，你拿什么来养它？那么鲸头鹳为什么又被叫做鸟界二哈呢？二哈是哈士奇的外号，因为哈士奇各种诡异的行为和令人不解的眼神，给人一种二货的感觉，也就是像个傻子一样，所以送他一个外号二哈。仔细想想，鲸头鹳的成名之路跟二哈基本上是一样的，都是又萌又傻，二出了新高度。难道他们俩真的都是非常愚蠢的家伙吗？哈士奇原本是一种雪橇犬，本身是专门用来拉雪橇的，这家伙身强体壮，平时运动量也很大。但是现在城市里的人们把它当作宠物关在家里，每天只有下班时间带它出去解决一下生理问题，根本满足不了它好动的天性。在家里待的实在无聊，就开始了他的拆家事业。毕竟他那充沛的精力是需要释放一下的。哈士奇长得5大3粗，却又喜欢在主人面前撒泼打滚，正是这种巨大的反差萌，让人们更加喜欢这个二货。再看鲸头鹳，基本跟哈士奇的情况一样。明明长着庞大的身躯，凶狠又犀利的眼神，但日常行为却表现得非常迟钝。这种反差使得人们感觉鲸头鹳可爱至极。不过，只有动物园里被人们圈养的鲸头鹳，才会有鞠躬送毛这些让人感觉好玩的行为。在动物园里待久了，鲸头鹳就失去了野性，从而反应更加迟缓。如果在野外鲸头鹳也是这种表现的话，灭绝是迟早的事。鲸头鹳也要感谢它这一副呆萌的长相，让它成为了网红。受到人们的关注后，很多动物园都开始引进这种动物。不过鲸头鹳要实现人工饲养是很不容易的，这家伙的大嘴非常挑食，我们本地的特产鱼它连看都不看，只吃自己家乡的美食，所以动物园要专门从国外进口鲸头鹳的食物，这也是一笔不小的开支。即便是提供了可口的家乡菜，也不一定能把鲸头鹳养好，因为鲸头鹳对环境要求也很高，动物园一不小心就有可能血本无归。最后不仅门票收不到，还得搭上高价请来的网红一条命。然而资本逐利的决心是巨大的，世界各国纷纷开始引进鲸头鹳，这也直接导致鲸头鹳的栖息地保护程度被提上了新高度。毕竟现在鲸头鹳的身价不菲，算得上是当地的摇钱树了。虽然没有倾国倾城的外貌，算不上颜值博主，但是鲸头鹳也算得上是搞笑界的大咖。这家伙也是来者不拒，从来不抵触靠脸吃饭，也不抗拒人们对他的帮助。大量游客都慕名前往鲸头鹳的老家，想近距离接触一下他，这对当地的旅游业也起到了很大的拉动作用。看来这个网红的带货能力也是一流的。但是长时间和人类亲密接触，使得鲸头鹳的野性慢慢的退化，展现给人们的就只有传言中的呆萌外表。这似乎是要维护好自己鸟界二哈的人设，人们也无从得知鲸头鹳内心真实的想法。虽然现在人类对鲸头鹳非常喜爱，但是我们要知道，它的家应该在茫茫的芦苇丛中，充满危机的沼泽才是它觅食的地方。它必须靠自己才能在这些险恶的环境中生存下去。毕竟靠脸吃饭是不可能长久的，互联网的记忆是短暂的。看看那些红极一时又很快湮灭于网络的大网红们，鲸头鹳也终究会被人遗忘。如果真的喜欢它，就请远远的欣赏它，让它自由自在的在大自然里过自己该有的生活，做一只真正快乐的大鸟。你认为人类应该过度干预野生动物的生活吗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